我这个就是有时候就是这样会这样，来不及了，现在他们开始了。开始啊！没有啊，打打看啊，搞不好不知道他们打得死啊。应该打得赢的吧？不知道啊，打不死再来一次，他妈的！打不赢就怪了。打不死再来一次啊！靠！打不赢就怪了。你现在来不及了，我不知道你进来可不可以进来，你就进来看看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在开始在打了，他们刚刚已经在跑了。你直接打看，你看有没有人打，你就是没有，等他，你不要动他，对，对战你就对战好。然后你先对战，没关系，你对战下去啊，不用怕，对对对。对战下去的。对啊，然后你看他不行，那你只有一个人，两个人，好，你两个人，你看看他，跟着你们屁股后面走。对，你看看两个人会不会还有人跑到后面来的？我们现在前面七个人在打，那你现在是两个人嘛？你看你的三个人、四个人、五个人这样，你看你现在是两个人，对不对？还是两个人？对，他不一定，然后后面还有人陆续赶来啊。今天你来不及第一个了，可以啦，可以啦，这一次应该没问题。我第一只快龙还没挂，你还是两个人哦，还靠腰啊。我们干掉了，我就跟你说，宕机就没办法。对呀，他们都完全跑不见了。不是，有时候是太热。六个糖果，三个那个，然后没有得到那个招式，什么都没有。然后再加三颗，十二颗球，好。十二颗球，向下有十二颗球，你就打他。然后十二颗球，我就想说，我要先凹他，凹他糖果，看能不能凹到。好，糖果熬不到，那没办法了。OK。抓到了！今天不能抓手，打不过他呀。